三，一是先报而生报，三是后报非不报，善恶业受皆细胞。经中言说报有三，这个地方经我们打敲木鱼的动作，所以在这地方我们是用敲木鱼代替经的这个意思。经中言说报有三，一是现报，二生报。我们在这边打现在，现在的意思，一是现报，这个报马上看得到，二生报，在你的一生当中你看得到的这个业报。我们打在另外一边，整句来一次，就是一是现报，二生报，三是后报非不报。后报我们就打以后，目前看不到，可是以后看得到。那这个字以后，这个字相对有一个另外一字叫做以前，我们常常看到的以前，在身体后面叫以前，身体前面的泛指以后的事情，所以这个以后要稍微往前推。三是后报，以后一定，两只手用力扣住，不要动，好，一定会报。整句来一次，就是三是后报非不报，善恶业熟皆悉报。这边就善恶业熟，所有你的造作的事情都一定会报回来。整句来一次，就是善恶业熟皆悉报。